成为别人的避风港是什么感觉？我想应该是撑着伞，只希望替它遮住所有风雨。记住，只要你的世界下雨了，我永远为你撑伞。老板，老样子，2份麻吉烧，谢谢。今天蛮饿的，还有什么？好，等我一下。老板，那个麻吉烧帮我改1份，然后再加1杯红茶，然后帮我送一下菜单。怎么不接？没事吧？我们大家去走走，好不好？当然好啊，你想去哪？离开这里，哪里都好。好。来麻吉烧跟红茶哦。谢谢。谢谢。只要撑得起才好吃。对。这里。跟你早餐你都吃了吗？嗯，那你可以听我解释吗？没什么好解释的吧？反正一定是我自作多情了啦。你不要自己解读啦。我不是传很多讯息给你吗？我都删了。删了。嗯，看都没看就删了。对。现在就没什么好说的了。干嘛？最想说的话，交给月光的天亮。选择你早就想要有以后。重心就要往哪里倾？ OK， 拿来啊，这样是哪一脚？这样对。看你习惯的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来哦，1、2、3，嘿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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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吗？没想到你会带我来这里。想说带你来运动一下啊，转弯喽，那可以吗？嗯。行了，来啊，身体要往这边倾哦。你要确定了。有。不想要只能躲在雨子里，爱给的选择不是唯一。你有没有怎样啊？就让我们在一起。有没有啊？不行啦。再试试。2。可以吗？有。有。有好点了吗？嗯。今天那边很棒，对不对？现在在一起去好不好？怎么睡着了？
You can take it away in my pocket， 浓眉的我泪碎 ，Cause I like it， 让心跟着自己逆风飞行，看最美的风景，慢慢靠近。 Then nothing can beat me， 决定我和你的续集，就只为你唱，不断重复，快放。走在这失败的中的操场，还说不知代表成长，它冲洗掉所有迷茫，宇宙漫步，张开翅膀，做自己，拼了命，不怕那点梦醒 ，Never giving， 目标固定，有你的心。 当我成为星星，漂泊在银河里，只为闪烁着你，守护在你前行，默默陪你回家的心情。想你 as the night， 慢慢靠近 ，and the sky keep 任你拉近，与和你的距离随着风流浪，声音还在回荡，慢慢靠近。 我要一杯红茶，微糖去冰，谢谢。好，我要一个草莓欧蕾冰的，还有一个热拿铁，糖浆多一点。好，没问题。谢谢。你怎么点2杯饮料？你不是不喝咖啡？是谁说我们2个之间不能有秘密的？喝咖啡不是守护你。咖啡是点给我男朋友的。 你男朋友？你怎么没先跟我讲？他不是那个上次一直让你不开心那个人吗？你们居然认真交往？不是，之前那个让我不开心的烂人，是一个解救我的暖男。啊！你看，他来了。 嗨，阿健，你说要正式介绍另一半给我认识啊？你怎么没在这？瞎谈是怎样？正式介绍一下，这是阿健。你好，我是阿健，下次再看我们演唱会哦。白痴！爱去看表演不约我。就路过去看一下而已。是谁说我们2个之间要没有秘密的？你白痴哎！谢谢。你要喝什么？红茶微糖去冰啊。这是你们2个的饮料。 快！虚情才会叫你过来。打你那么糗啊！在睡是不是啊？死了！家都被拆了，你还在回城啊？不然在一场嘛？这么烂，是一样的。哎，肚子还蛮饿的。啊？你刚吃那么多菜还不够？蛮像我们家小王会做的事啊。什么你们家？哎，反应不用那么夸张吧？我跟他可是比认识你们2个还要久哎。对啊，我们是 good friend 哎。friend 又怎么样？亏我刚才特地帮你做一道菜。哦。
你在干嘛？学你们的啦。徐启章，干嘛？你有听过一个传说？什么传说？你现在双手抱胸，看可不可以看到你的后脚？双手抱胸，嗯哼，看后脚，起飞喽！你很无聊哎。什么意思？哦，说他这样看起来很可爱。这是我们高中生的梗。你不懂啊。哎，我真的很饿。那我去买东西吃吧。走，走吧。不错啊，怎样？感觉你们越来越好啊。什么时候告白啊？没那么快啊，哪像你？快一点才好啊。走了走了，不要废话。干嘛？嗯？怎么了？很痒哎。干嘛？嗯？怎么了？哎，我要吃。不要。为什么？不要。这我的。嗯哼。再说一次。就不要。确定不要？不要。不要。我想吃面。好吧，我去帮你用。等我一下。好。那选一个，选一个。那我要这个。上次玩这个都不知道什么时候的事情。不是这样玩呐，这很疗愈哎。我教你，这样子，你要先沾一下，把它沾满之后，然后慢慢的，要慢慢的，要多慢？你看，你看，哦，有吗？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让我做你的太阳。你看看那边超多了。你得到希望，为你心房那扇窗洒下一些阳光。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，泡泡入镜了。有吗？有吗？有吗？有有有有有。有吗？有吗？泡泡泡泡。啊，有有有。有捕捉到那个瞬间吗？有啦。你受了一点伤，下次再带你去更多好玩的地方。至少有我。你怎么对我这么好啊？因为喜欢啊。暗淡之中，你不会寂寞。喜欢你。至少我会握着你双手，抚摸你伤口。
等下再吃个宵夜。还要吃？几点了？好啦，到了。给我吧。给我吧。广广，包包。会呢？哎，我上车了，快到了啊！包包，包包还是包包？包包。还以为是包包。想什么？拜拜。拜。拜。哎，叶广，怎么了？没有啦，忘记跟你说晚安了。晚安。晚安。广广，啊，叫你出来，快一点！来了。跪下！为什么？跪下！什么事都没做，为什么要？叫你跪下就跪下。给我跪好！妈妈问你，那个骑机车载你回来的人是谁？我用走了，又没有人载我。还敢说谎！这样的家庭就会养出什么样的小孩？广广啊，你到底知不知道你应该交什么朋友？我跟你讲过多少次，物以类聚。像这种单亲家庭教出来的，就容易变成不三不四的问题少年。你们又不认识他，你凭什么这样说他？单亲家庭又怎么样？敢跟爸妈顶嘴啊！像这样家里卖面又没有爸爸教的小孩，以后能有什么成就？上江油比较好，是不是啊？你以为是谁能让你有这样的日子，过这样的生活啊？爸爸花了很多心思在你身上，你怎么可以这样讲他？我又没有感受到。
你们只在意自己，只在乎自己的面子。你们那时候，我们一直都很在意你啊。有吗？都没有听你说过你爱我。我们当然爱你啊，宝贝。我跟爸爸都很爱你，怎么会讲这种话呢？总有人回来，不需要掩盖，像天空大海，从来不曾分离，也无法更加靠近。不想要，只能躲在雨子里。爱给的选择不是唯一，能不能就让我们在一起？找存在的定义。I wanna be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. I can't forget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. I wanna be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. I can't forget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. I wanna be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. I can't forget your face.